西方媒西方一些反华势力呢，罔顾新疆人民过上美好生活的事实，毫无底线、毫无道理、毫无依据的污名化、妖魔化新疆，甚至编造出新疆犯下种族灭绝罪和反人类罪的世纪谎言，这简直是荒谬绝伦。 他们误称新疆设立集中营关押迫害维吾尔人，一些人被摘除肝肾器官，经受性侵，遭受性侵甚至死亡。这是对新疆教培中心的极大污蔑。事实上，新疆教培中心就是一所学校。 所有的学员是免费吃住，人格尊严不受侵犯，人身自由、通信自由、宗教信仰自由和使用本民族语言文字的权利均得到充分的保障，同时还设置医疗室保障学员的身体健康。世界上哪有这样的集中营？ 他们误称新疆存在强迫劳动，说什么少数民族被政府强制安排到内地务工，去棉花地里摘棉花。事实上，新疆各族劳动者根据自己的意愿来选择职业。按照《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劳动法》等法律法规，本着平等自愿原则。 依有关的企业依法签订劳动合同，获取相应的报酬。他们无论是在新疆还是在其他的中国的其他的省区，依法享有各项劳动权利，宗教信仰、民族文化、语言文字等方面的权益也同样得到尊重和保障，根本不存在所谓的强迫问题。 他们误称新疆压迫穆斯林，限制宗教信仰自由。事实上，新疆新教公民和不信教公民在政治、经济、社会、文化等方面都享有同等的权利。信仰宗教和不信仰宗教完全由公民自主选择，没有公民因信仰宗教。 或不信仰宗教而受到歧视和不公正的待遇，在新疆各族穆斯林在清真寺以及在自己的家里进行正常的宗教活动，都完全按照个人意愿进行，并且受到法律的保护。他们误称新疆对少数民族实行强制节育，维吾尔族人口增长率急速下降。 但事实上呢，长期以来，中国的人口政策和法律法规对包括维吾尔族在内的少数民族更为优惠。2010年至2018年，新疆的维吾尔族人口增长了，增加了254.69万人，增幅达到了25.04%。 25.04%，在这个时期高于全疆人口13.99%的增幅。维吾尔族人口的增长也高于新疆全部少数民族人口增长22.14%的增幅，更明显的高于新疆汉族人口增长。 2%的增幅，根本不存在什么强制绝育的问题。
基于谎言和虚假信息对新疆有关组织、企业和个人实施无理的制裁，这完全是一个强盗逻辑。新疆各族人民不惹事，也更不怕事。在此，我正告新疆各族人民维护祖国统一、维护国家安全、 维护民族团结、维护繁荣稳定的意志坚定不移。任何外部势力妄图搞乱新疆，都是匹夫撼树、螳螂荡车，绝不可能得逞。